佛安吉祥。今天是2024年10月1日，星期二，农历8月29。南无阿弥陀佛，晨安。愿在这充满福气的清晨，佛光普照，带来佛陀无边的祝福与加持，让你的一切因缘圆满，福报增长，智慧光明如如来，心安如海，步步皆入佛道。愿你福满门，如佛法所说，若人散乱心，入于塔庙中，亦称南无佛，皆已成佛道。愿你每一声佛号，皆能带来无限福德，家庭和顺，吉祥安康，福报源源不断。愿你所行皆正，所种皆善，福报如春雨滋润万物，满门和乐安宁，常得善果。愿你运满身，如佛法所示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若见诸相非相，即见如来。愿你于事业中处处皆得如来的智慧加持，看破虚妄，安然自处，步步高升，事业顺利昌隆。愿你无论身处何职位，皆能以智慧与慈悲同行，运气常伴，成就卓越。愿你乐开怀，如佛法所言，内心清净，外界和谐。愿你的心境如明月照亮黑夜，清净无染，笑口常开，心情如流水般自在，快乐充满每一天。愿佛陀的慈悲光明融入你心，烦恼消除，喜悦长存。愿你心情舒怀，如佛法所言，菩萨以大悲为根本。愿你常怀慈悲之心，与众生结善缘，友情与亲情如莲花般纯净，互相扶持，彼此成就。愿你心怀坦荡，心灵的天空宽广无垠，无惧无畏，常得佛光护佑，众善圆满。愿你潇洒满心怀，如佛法所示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愿你在人生的旅途中，如佛法所教导，悟见万法皆空，潇洒自在，心灵清明，处事洒脱，不被俗世束缚，于自由中获得究竟的解脱。愿你的每一步都因智慧的引导而无碍，心中无忧，人生路途坦然无惧。祈愿佛陀的美好祝福如法雨降临，如佛法所言，佛光普照，无所障碍。愿佛陀的慈光普照于你，愿你在新的一天中步步安稳，心境如如不动，烦恼尽消。无论前路如何，愿佛光守护你平平安安，所求皆成，所愿皆满，无灾无难。南无阿弥陀佛。愿这清晨的光明带来无尽的福报与平安，让你的人生充满智慧与慈悲，日日安乐，年年如意，吉祥长久随行。